对啊。OK。然后学一些等。嗯？诶，这是什么？诶，哦，你的家里。我的热情好像一盆火，燃烧了整个沙漠。哦，这里可以按飞行。对啊，都没有钱可以让你吃饭啊。而且还有就墨菲定律说，事情总不会往最坏的方向发展，只是我们比较好奇，就是有没有凶杀案啊？那此时此刻，我们走进里面，记住有凶杀案。哦。这该专业的吗？我都差不多来这种心里真的有凶杀案。太棒了，可以买游戏卡片，可以氪金了。真的假的？有时候吗？好像也是哈。我先去他是不是死了？死了！死了！死了！暂停，暂停，暂停。来发射准备。天呢，哟，我嘣一下，安尼真大。Stop it. Get some help.